啄木鸟1秒啄树15次，不会得脑震荡吗？每天如此高强度的反复啄木，脑袋却丝毫未损。要知道，这力度相当于人类坐在小轿车上，以68千米每小时的速度直接撞击到挡风玻璃上，那场面导致的后果，想想都十分血腥。而啄木鸟却若无其事，奥秘就在其脑袋上，3大特殊构造为它保驾护航。第一，啄木鸟的头骨是由海绵状的骨头构成的，能够在受到撞击时提供很好的减震作用，以免啄木鸟在啄木时头部发生断裂。科学家正是根据这一点研发出了安全帽，在头顶和帽顶之间留出空隙，并放入能够减震的海绵状填充物。第二，啄木鸟的大脑很小，仅有2克，只相当于2个回形针的重量。试着在你手里放2个回形针，感受一下，那就是啄木鸟脑袋的重量了。凭借着如此轻小的脑袋，力都被分散到了头骨中，而且啄木鸟在啄树的时候，会不断的变换啄木的角度和位置，防止啄木产生的力集中在某一处，对头部造成损伤。最后一个特殊构造是它的舌头，啄木鸟的舌头可谓是颠覆了人类对生物的想象。啄木鸟的舌头是从上颚后部长出，绕过头骨，经过颈部，在口腔中合成一条舌头。这样神奇的舌头就相当于头部的一个安全带，能够吸收啄击产生的一部分震动，很好的保护头部。然而，啄木鸟日复一日的啄木，却让不少大树遭了殃。啄木鸟鸟舍崩塌，它们为什么要啄树？啄木鸟在我们的印象中一直是森林医生，为树木摆脱虫害侵扰的益鸟。然而，当我们看到这样的画面时，我们不由得惊呼：这还是我们想象中的啄木鸟吗？这明显是在伐木，而不是在捉害虫。除此之外，像下面这幅场景也同样令人触目惊心，更是密恐患者的梦魇。当你走入一片橡树林或者松树林的时候，却看到了一些诡异的现象。目光所及之处，树上无不是密密麻麻的小点，仿佛很多双眼睛在注视着你。当你走近一看，发现是一个又一个的小洞，有些小洞里还塞着橡子，这些可都是橡树啄木鸟的杰作，而且不是一只，是成群。橡树啄木鸟成群而居，会在树木上储存自己收集来的橡子作为粮仓。通常一棵树被盯上的话，那几乎是体无完肤了。不过橡树啄木鸟一般选择的都是快要枯死的树木作为粮仓树。还有一种啄木鸟，它们似乎是商量好要给密恐人士一些颜色瞧瞧，这就是吸脂啄木鸟。它们可不是为了给树木治病，反而专挑健康的树木去吸食树木的枝叶为生，流出的枝叶还会吸引昆虫。这样一来，不仅可以吸食到枝叶，还能将虫子捕食喂给幼鸟。然而，大量的小洞会导致树木因为营养无法向上供给而死亡，可以说这是夺树性命的啄木鸟。然而，还有更为血腥的一幕：啄死幼鸟，吸食脑髓。啄木鸟究竟是益鸟还是害鸟？这是国外一位摄影师捕捉到的画面。一只啄木鸟飞到了幼鸟的窝里，令所有人都想不到的是，啄木鸟竟猛地啄向幼鸟。年幼的小鸟哪能承受住这强烈的啄击？没有几分钟，幼鸟就一命呜呼了，脑袋被啄开。啄木鸟享受着幼鸟的脑髓，这场面看了不禁让人起一身鸡皮疙瘩。这就是吉拉啄木鸟，专门趁着其他鸟类不在时攻击幼鸟为食。这桩桩件件，仿佛就要把啄木鸟钉死在害鸟的名单上了。其实，大多数的啄木鸟的确是森林医生，以树干中的害虫为食，是益鸟。但就像人无完人，鸟无完鸟，有些啄木鸟相对而言可能称得上是害鸟了。有研究数据表明，如果当地的森林里栖息着一对啄木鸟的话，那周围1公顷的森林虫害率将会降低到1%以下，而且被啄木鸟啄开食虫后的树洞也会自行愈合。除此之外，啄木鸟在树上筑巢也不会伤及树木，只是在树木的表层做功夫。筑巢育鸟后的树洞还会给松鼠一类的小动物提供很好的庇护所，对整片森林来说是有益的。对此您怎么看呢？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别忘了关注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